大家好，我是魔术师啊。今天的话，收到了一个老的粉丝寄过来的一个美发店的这个用的这个推子啊，然后他这个推子用了很多年，这个应该是一个神鹰的系列啊。然后现在什么问题嘞？就是这个开关按着管用，一松的话就不行了啊，就有点接触不良啊。现在好像又好了。因为这个推子嘛，现在也不值钱，但是主要是用的时间比较长，比较顺手了，有感情了啊，所以说的话就说，看看能不能帮忙修一下啊。其实它已经是买的有的用了，但是用的时间长了，好了，我们现在的话就打开啊，帮它看一下啊。工具这东西确实是用的时间长了，用的时间长了以后啊，比较有感情啊，这个东西。对于手艺人的话，大部分的话都是这种啊，就是念旧。打开以后，它这个推子里面这个头发一大堆哈，这可能用的确实时间长了，都整个全部是头发糊死了。然后打开以后，发现它这个电池的这个。焊的这个锡片这一块的话断了啊，所以说我们等会儿给它焊上，再检查一下啊。老推子先把它清理一下，要不的话没法下手了。我们打开以后，然后帮各个部件清理一下，然后把这个电极的正极重新的话，然后加固焊好。我们现在测试一下。没有问题，这是高低档。它这个根本问题我给大家分享看一下什么原因。就是说，在固定这个电池的时候，它就是靠这个锡片正负极的锡片给主板进行固定的。但是电池又比较重，这个推子一旦摔了以后，这个锡片的话容易摔断或者摔的，它这个应该是快断了。或者半断不断的情况下所以说就存在一个接触不良，所以说我们整个把它这个锡片重新更换了一下以后，重新给它焊上，然后把这个电池底部和主板进行一个加固像这里重新加固它现在的话就是很牢固了，就不会再出现原来的情况了。好了，那现在的话我们就把外壳装上就行了今天的话我就通过这个推子的分享所以说的话就教大家的话，如果像出现这种小问题，大家在家的话，如果动手能力但凡稍微强点，有工具的话有电烙铁这个活的话是大家都可以自己干的后期如果的话大家有不懂的，也到时候可以随时过来咨询我们相互交流。好，谢谢大家的今天的这个关注。